看这个幼儿骨架，头朝东，脚朝西，身材也是非常的矮小。专家们从骨架上猜测，这个年龄大概也就五六岁的样子，并且这个幼儿尸骨的身边有着大大小小的陪葬品，残存的头发上还插着金簪。于是考古队员继续对古墓进行研究，令人惊讶的事情发生了，在相邻的东侧墓室里竟然还有两个更小的木头棺椁，一个大概两岁左右，一个是不足周岁的婴儿。这直接让专家陷入了巨大疑惑中。专家认为，三个幼儿同时病死的几率很小，墓室中也没有发现二次下葬的痕迹，这很显然三人是同一时期的，并且也是同一时间下葬的。这如果是真的话，还真是让人难以琢磨的事情。根据专家们的推测看来，这个最大的幼儿尸骨很可能是女孩，因为她身上的陪葬品都是女生饰品。后来专家在她的手上发现的金镯子、金指环，专家猜测这很可能是个王妃，并且是太子妃。于是专家们根据书上的记载，大概推测出了墓主人的身份，这个墓主人很可能是个东晋时期的皇子，而这个大点的女孩就是配阴婚的太子妃。因为曾经古书有记载太子妃有金簪两双，于是专家就通过查阅古书来调查，真的在晋书里发现了匹配的历史人物。专家猜测墓主人很可能是司马家族的司马安国。晋书上记载，公元317年的时候，司马睿将自己的儿子封为琅琊王，但是不料自己的儿子当年就去世了，于是这个琅琊王的位置就继位到了孙子司马安国的身上。但是奇怪的是，刚继位的司马安国不到一岁的时候也死了，之后皇帝再次把自己不满两岁的儿子司马焕封为琅琊王，不过没想到司马焕也死了。司马焕死后，司马睿就为其配了阴婚。